标题：中国封建帝王第一人秦始皇。大纲：引言，介绍秦始皇是中国封建帝王中的第一人，其地位和影响。主体：描述秦始皇的生平和成就，包括他统一六国、建立秦朝、修筑长城等历史事件。探讨秦始皇对中国历史和文化的影响，如统一文字、度量衡、修建道路、推行法律等方面的政策。分析秦始皇的一些争议性举措，如焚书坑儒等行为，以及对他的不同评价。结论：总结秦始皇的历史地位和影响，强调他作为中国封建帝王的独特地位，以及对中国历史的深远影响。完整作文：中国封建帝王第一人秦始皇。中国历史上有许多伟大的帝王，而秦始皇无疑是其中的一位巨人，他被誉为中国封建帝王中的第一人，其统一了六国，建立了统一的中国政权，对中国历史和文化产生了深远的影响。秦始皇生于公元前259年，他在位期间实现了中国历史上第一次大一统。他不仅统一了六国，还建立了秦朝，将中国划分为郡县制度，修筑了万里长城，开拓了中国的疆土。此外，秦始皇还推行了一系列改革政策，统一了文字、度量衡、货币等，推动了中国古代社会的发展和进步。秦始皇对中国历史和文化的影响是深远的。他的统一政策打破了长期以来诸侯割据的局面，为后来的统一大一统奠定了基础。他的文字统一和道路修筑为后世的交流和发展提供了便利，促进了文化的繁荣和交流。然而，秦始皇也有一些争议性举措，比如他焚书坑儒的行为被认为是对知识的破坏，也引起了后世的争议。总的来说，秦始皇作为中国封建帝王的第一人，其历史地位和影响是不可磨灭的。他的统一政策、改革措施，对中国历史和文化的影响都是深远的，塑造了中国古代历史的重要篇章。让我们铭记这位伟大的帝王，学习他的治国理政之道，为中华民族的伟大复兴贡献自己的力量。